来，朋友们，今天我们来聊一个神秘而又混乱的经济体——伊朗。说到伊朗，你可能首先就会想到的是战乱。今年还刚刚跟以色列展开了一场迅速而又激烈的12日战争。但其实伊朗这个经济体吧，它很有意思，它特别的诡异。它有独一无二的政体，又长期持续性的受到制裁，衍生出了一套畸形但是又非常顽强的经济形态，还长出了2只伊朗版的无形的手，推动着它的经济齿轮。今天咱们就继续国家经济系列，看看伊朗是怎么一步一步走到今天，演变出了一套什么样复杂的政治结构，长出了2只怎么样奇怪的手。我们一起走进这个夹缝中生存的国家——伊朗。其实伊朗还有一个非常好听的名字，叫波斯。你听伊朗感觉整天都是战乱，但是波斯，就是非常有异域风情，非常神秘。伊朗人也经常被叫做波斯人，它官方语言就是波斯语。当然，伊朗它也是个多民族国家，不光有波斯人，但是主要是波斯人。这就跟中东大部分国家不一样了，他们一般说的都是阿拉伯语。时间来到了20世纪，也是石油争霸的时代。1900年，有一个叫达西的英国商人得到了一份地质报告，就说波斯这个地区很有可能有石油。于是他就做了一个他这辈子可能是最成功的决定，在1901年，那时候伊朗什么都还没挖出来的时候，就和当时的伊朗国王谈判，用2万英镑的价格获得了接下来60年大半个伊朗地区的石油开采权。伊朗政府可以分得他16%的年利润。很快，1908年，达西在伊朗发现了大量的石油，并且成立了英波石油公司，也就是后来的 BP， 牢牢地掌控了接下来半个世纪伊朗的石油资源。后来呢，中东陆续的发现了大量的石油资源，基本上都被西方七姐妹控制。这个英伊石油公司就借助对伊朗石油的垄断，成了当时世界上最赚钱的英国企业。但是呢，这些被骑在头上的石油国家里头，伊朗骨头非常硬，先不干了。他们就觉得我们自己的石油资源凭什么让英国人赚钱？于是，在1951年，总理摩萨台的带领下，伊朗议会就通过了一个法案，把英国那个英伊石油公司强行国有化，成立了国家伊朗石油公司。这也是中东第一个对七姐妹石油垄断的反抗。但英国人也不是吃素的呀，不能让伊朗这么就把石油资源给抢回去了。他就来了招阴的，他的军情6处联合美国的中央情报局，秘密展开了一个阿贾克斯行动。在1953年8月，暗中帮助伊朗发生了政变，推翻了摩萨台，判了他叛国罪，软禁在自己家庄园里头，并且把这个国王帕列维重新扶持上来。而帕列维上来之后，很快第2年就把这个石油公司的控制权交还给了英国人。美国人也分了一大块蛋糕。据估算，在接下来的20年里头，拿走了伊朗石油大概40%的利润。伊朗这次轰轰烈烈的国有化反抗运动，最终还是以失败告终。帕列维在欧美的支持下，又独裁统治了伊朗超过20年。他本来的称谓呢叫沙阿，音译过来就是沙阿，大概就是国王的意思。但后来呢，他就感觉我值得拥有更好的了，于是，在1967年把这个称谓改成了沙罕沙，意思就是王中王。这个王中王呢，他就逐渐把伊朗改造成了一个世俗化、西方化的国家，引起了很多穆斯林的不满。同时，他还实施高度集权的统治，在美国中情局的支持下，建立了一个秘密警察组织萨瓦克，对政敌严酷镇压，石油资源也集中在少数特权阶层的手里，腐败非常严重。伊朗民间积累了越来越大的不满情绪。就在这个时候，出现了一个关键人物，他叫霍梅尼。他是伊朗什叶派伊斯兰教的精神领袖，虽说政治上没有什么实权，但可以说是宗教上的领导人。他就公开站出来，反对帕列维国王，反对世俗化，反对集权统治，还因此在海外流亡了14年。到1978年，民间对国王的愤怒程度积累到了一个爆发的临界点。包括世俗派、包括左翼团体等等，这些本来跟伊斯兰教势力不一样的团体，也全都站出来一起支持霍梅尼推翻帕列维国王。于是，在1979年爆发了著名的伊朗革命，可以说没怎么费力就把国王给赶跑了，帕列维逃离了伊朗，霍梅尼凯旋而归。当时有数百万的民众在德黑兰机场迎接这个新领袖的归来。这场革命之后，伊朗帝国正式变成了伊朗伊斯兰共和国，这也标志着它君主制的终结。伊朗就建立出来了一个非常独特而又非常复杂的政治结构，叫做神权共和。我跟你说，我为了学习这套体制可是下了不少功夫。我来汇报一下我的学习成果哈，咱们简单了解一下伊朗的权力结构。它的理念呢是希望把神权统治跟民主共和给融合在一起。伊朗的最高领导人1号人物叫做最高领袖，他是宪法赋予的最高权威，没有任期，可以一直做。那伊朗第1任的最高领袖自然就是霍梅尼。不过，伊朗名义上也是有民主的，选民会选举国会、选举总统，国会和总统再来任命和监督内阁。这里头这个总统主要负责行政，算是国家的一个2号人物。这套体系大家应该比较熟悉哈。但是我跟你说，这只是伊朗权力结构的冰山一角。民选还会选出来一个叫做专家会议，是由88个伊斯兰教士组成。它有一个非常非常大的权力，就是它可以选拔和监督最高领袖，甚至理论上还可以罢免最高领袖。当然，实际上从来没发生过。而这个最高领袖呢，他直接管着法院、军队、广播电视、安全委员会等等。
还管一个叫做评估委员会，权力是又大又模糊，可以监督政府。同时，这里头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机构，叫做监护委员会。别晕哈，马上讲完了。就是说，所有的法律都得他点头，而且那些民选的人事任命，虽然选举他不能参与，但是候选人是谁，这个提名他说了算。而且你看好了哈，这里头就包括专家会议。你看哈，也就是说，最高领袖受到专家会议监督，而专家会议的人选是由这个监护委员会确认。监护委员会12个人，谁选上来的呢？有6个是最高领袖挑的，还有另外6个是法院选出来的。而法院的大法官是谁任命的呢？最高领袖。晕了吧？没事啊，反正这些名字你都不用管。总之，你要知道的是，他这个权力再怎么兜了一个圈子，都在一个人的掌控之下，就是最高领袖。我跟你说，这里头凡是你不太熟的那些名儿，什么监护委员会、专家会议、评估委员会等等，这些都是伊朗独有的，而实际上权力又非常大的宗教组织。其实这张图里呢，还有一些对伊朗非常非常重要的组织，我先卖个关子，一会儿再说。总之，这一整套特别复杂的权力机制，你看个大概就好。它的核心就是伊朗有选举制度，有独立的立法、行政等等组织，但实权是牢牢掌握在宗教体制手里的，权力主要集中在最高领袖手中，形成了这套伊朗独有的神权共和政体。怎么样 ？Nice。而伊朗初代的这个最高领袖霍梅尼，他是一个法学大家，但这个法学不是现在的法律学，也不是韩非子那个法家，而是伊斯兰教的法学。他出生在1900年，从小就在神学院学习古兰经，主要研究古希腊哲学，还非常喜欢写散文和诗歌，并且出版了3本诗集。他的诗呢，我也翻了翻，我现在读一小段，让大家感受一下他的风格。我什么都不是，什么都不是，因为存在全在于虚无，除了虚无之外，什么都不是，因为你凝视着虚无。你体会体会。当然，不管是波斯语还是伊斯兰教，我肯定也不太懂，就是给大家感受感受。而他最主要的著作也不是这些诗了哈，是他在1970年代流亡期间，他的学生根据他19场演讲汇总出来了一本叫做《伊斯兰政府》的书，阐述他的神权统治思想。这个其实也是之后他能推翻帕列维的关键。他本人呢，我们从之后能看出来，他是非常反对世俗化。之所以要建立这种形式上的民主共和，其实也是为了革命的需要。但伊朗从本质上，它还是一个宗教主权的国家。伊朗人里头大概有90%到95%都是什叶派，剩下的基本都是逊尼派，在其他的就可以基本忽略不计了。所以伊斯兰教法就是法律，这个法律规定什么了呢？比如说公共场合，女性必须得戴头巾，男性不能穿短裤。虽说它叫伊斯兰共和国，但伊朗名义上它是接受各个宗教的，甚至包括犹太教信徒，它只是反对犹太复国主义。但有意思的是什么？它不承认无宗教信仰者，就是你信犹太教都可以，但是你不能没有信仰。好，再说回到伊朗革命哈，霍梅尼刚刚上任不久，屁股还没坐热呢，就出事儿了。边上伊拉克的领导人萨达姆，他就非常担心这个煽动性很强的霍梅尼会把意识形态输出到伊拉克，再加上本来两边围绕着边境控制权就存在着争议，而且伊朗又刚好经历了革命的混乱，军队也虚弱，还跟西方世界敌对。于是1980年9月22号，伊拉克军队入侵伊朗，两伊战争爆发。最开始伊拉克的攻势非常猛，但之后缓过劲儿来的伊朗很快就调整好了状态，双方进入到了拉锯战。这场战争持续了整整8年，打到1988年，最后两边消耗殆尽，精疲力尽了，边境几乎一点没变，签了停战协议。这场旷日持久的战争造成了至少30万伊朗人丧生。但有点讽刺意味的是，因为这两大石油国家的战争导致了第2次石油危机，油价飙涨，伊朗在战争期间的 GDP 反倒飙升，战争之后打完仗了，倒慢慢掉下来了。两伊战争结束之后不久，1989年6月3日，年近90岁的霍梅尼因为健康问题逝世，有上千万的伊朗人，也就是当时大概伊朗的1/6人口，全都走上街头去悼念，规模空前。所以你可见霍梅尼在当时人们心中那个地位有多高。而接下来继任伊朗最高领袖这个至高无上权力的，就是那个时候当了8年总统的哈梅内伊。这个名字你要不熟的话可以记一下啊，哈梅内伊很重要。伊朗历史上就这么2任最高领袖，霍梅尼之后，这个哈梅内伊是从1989年一直当到现在，是中东地区在位时间最长的国家元首。这个人因为太重要了，也树敌无数，所以他的行踪非常的隐秘，也都很少看见他露面，就更不用说出国访问了。他在1981年竞选总统演讲的时候，被放在录音机上的炸弹给炸伤，导致他的右臂终身残疾。所以你看他一般举手举的都是左手。这个哈梅内伊感觉就跟霍梅尼不太一样，咱不太严谨的说这个霍梅尼在伊斯兰神学圈地位非常高，而哈梅内伊呢，他至少在当时这个神学成就并不算特别高。我为什么说他宗教的资历没那么深呢？一般什叶派穆斯林有这么4个等级。霍
霍梅尼当然是这个最高等级大阿亚图拉，宪法也规定了，只有大阿亚图拉这个等级才能成为最高领袖。但哈梅内伊呢，那时候只是第3级高级教士，他跟上面差2个等级呢，远远不达标。当然，这个人肯定是很厉害了，当时也没有更合适的人选了，所以他成了最高领袖。我跟你说，就为了让他能当上最高领袖，当时甚至还修改了宪法。不过后来他上任之后，也很快就成了那个最高等级。而这个最高领袖，人家一做就做了36年。哈梅内伊时期，伊朗就逐渐形成了一套自己独特的外交战略。众所周知，他在中东那片有点属于刺儿头这么个形象，跟很多国家都不对付。这点呢，很多人都想不通，因为你从经济的角度或者从理性回报的角度考虑，你会感觉他的行为很不合理。美国也是，跟他怎么谈也谈不拢。你说为什么呢？其实你分析一下，他不管是最高领袖还是整个权力的框架，都是围绕着什叶派伊斯兰这个宗教为核心的，这个才是他政权的内核。所以他的很多行为、很多决策，主要是意识形态上的斗争，这个也是在维护他政权的合法性。你看，他支持黎巴嫩真主党，支持伊拉克伊斯兰抵抗运动，这都是什叶派的；支持哈马斯，那是要跟以色列犹太复国主义对抗，包括他还支持也门的胡塞武装等等。他逐渐形成了一个所谓的抵抗轴心，一系列中东地区组织的一个非正式联盟，帮助伊朗和其他的力量、其他的宗教势力来制衡。当然，我补充一嘴哈，虽然哈梅内伊的地位比较稳固，但伊朗内部的派系斗争是非常严重的，而且都已经摆在台面上，并不是说大家都一条心，都坚持这些政策的。还有改革派，有温和派，有保守派等等。改革派就支持自由经济，就支持跟西方对话，解除制裁。所以你看，伊朗其实每届总统选举都要经历很激烈的派系斗争，这里边是非常乱的。这个就交给一些正经博主去跟大家讨论吧。嘿嘿。伊朗这种强硬的外交姿态，就导致他在接下来的半个世纪都将会面临着一种挥之不去的阴霾，一个巨大的阻力就是制裁，当然主要是美国的制裁。其实从霍梅尼刚上台的时候，就对美国非常不友好。79年革命刚刚发生的时候，伊朗就爆发了一件跟美国的重大冲突。当时一帮穆斯林学生为了让美国交出躲到海外的帕列维国王，冲进了美国驻德黑兰大使馆，把52个使馆工作人员扣为人质，长达444天，史称伊朗人质危机。这背后呢，肯定是有霍梅尼的默许和纵容。当时在伊朗国内非常受欢迎，也让霍梅尼的这个民意高涨。他当时的口号就是“美国对我们无能为力”。还把美国叫做大撒旦，把以色列叫做小撒旦。这次行动也让伊朗跟美国的关系非常紧张。从80年开始，伊朗和美国就不再建立正式外交关系。之后呢，两边的关系就只有紧张和更紧张。美国对伊朗的制裁就压根没停过。最开始呢，主要还是针对能源的贸易制裁或者针对军售的制裁，但从2010年之后，就逐渐发展到了全面的经济制裁，包括能源、包括金融、包括金属等等。这些制裁其实非常复杂了，咱就挑重点的说哈。这里头很主要的一点就是围绕着伊朗的核计划。其实伊朗在1970年就签了不扩散核武器条约，承诺说我们不发展核武器。但后来90年代又秘密开启了 AMAD 核武器项目，2000年初被陆续曝光出来，这一下就让全世界都紧张起来了，引发了不光美国，也包括欧盟、联合国安理会的多轮制裁。后来2013年开始，伊朗跟联合国的5个常任理事国加上德国还有欧盟，经过了20个月的谈判，达成了一个著名的联合全面行动计划，大家就把它称为伊朗核协议。伊朗就同意严格限制核活动，并且它接受国际原子能协会的监测。那作为回报呢，自然各国会解除对伊朗大部分的经济制裁。你看，本来一切都朝着好的方向发展，结果没太平2年呢，特朗普当选美国总统了，他对这个协议非常不满意，美国就在2018年单方面宣布退出，并且重新对伊朗又实施了更严厉的制裁。I am announcing today that the United States will withdraw from the Iran nuclear deal. We will be instituting the highest level of economic sanction. 尤其是今年，在跟以色列跟美国的正面冲突之后，这核协议基本上已经完全失效，伊朗也回归到了被全面制裁的状态。作为伊朗来说，面对这么多年的制裁，对它的经济到底带来了什么样的结果呢？伊朗它承受住了吗？咱笼统的说哈，对伊朗来说，好消息是它扛住了制裁，没垮，没像委内瑞拉那样；但坏消息，它也就是将扛住了，将没垮。你看，这个是沙特的 GDP， 而这个是伊朗的。很明显，在2011年之前，制裁还是小规模的时候，对 GDP 影响不大。2011年之后，很快就体现在 GDP 上。关键这还只是 GDP 总量的对比，伊朗的人口可比沙特多了。你要是看人均 GDP 的话，其实沙特早就把伊朗甩在身后了。这里这个沙特呢，我是觉得它可以作为一个非常不严谨的对照组，毕竟它俩有很多相似之处，还是挺可比的。沙特也不是说就发展的多么优秀，它就是一个正常的没受制裁的石油大国，所以就是从侧面不严谨的展示一下伊朗受到制裁的冲击有多大。你看伊朗很不稳定，但对于大家投资来说，要在不稳定中寻找到稳定性，关键是什么？
就是分散风险。哎，你看，像木木这样的平台就提供了一个很好的解决方案。嘿嘿，它最大的好处之一就是一个账户就能投资全球的多个市场和品类，包括美股、港股、新股、加股、澳股、马股、日股、A 股通、基金、债券、期权、期货、外汇、数字货币等。你看我这根本都数不过来，你完全可以像构建一个联合国投资组合一样分散你的风险。而且，当面对全球市场海量的信息和不同的规则时，陌陌最近推出的 AI 功能就可以帮忙。它不光是可以自动总结你关注的股票的异动，提醒投资信号，你还可以问它有没有什么投资的建议，相当于一个智能投资助手来帮你做功课。那你决策起来也更有底气。你比如说，我问他我要在 AI 方面怎么布局啊，他就会总结 AI 产业链的一些核心企业，有什么合适的标的、配置的建议等等。除了提升投资的专业能力，陌陌也在全球积极的拓展投资活动。比如美国跟棒球队深度合作，带大家走进纳斯达克跟高层交流，还在各个市场举办线下投资大会，解析市场，还有在各个市场去布局实体店，更接近投资者朋友们。陌陌也算是咱的老朋友了，所以也是一如既往的给小林粉丝准备了专属福利，全球粉丝开户就送 AI 热门大礼包，入金$5000，直接送一股 AI 王者英伟达，同时现金收益计划还有安全的高收益，各地奖励咱们以链接为准，感兴趣朋友可以通过置顶评论了解更多。好，接下来咱们就来看看伊朗在神权共和体制、美国高压制裁、外交环境紧张的情况下，发展出来了怎样一套又奇怪又在情理之中的经济。首先，我们知道伊朗是石油大国，非常依赖化石能源，它的石油储量全球第3，天然气储量全球第2，化石能源出口占到了伊朗政府收入的60%，出口的90%。我们总是习惯性的说伊朗是个石油大国，但其实它生产更多的是天然气。伊朗现在生产的化石能源里头有60%是天然气，40%是原油，而且天然气这个比例还在持续上升。你以为伊朗作为一个天然气生产国，这2年还不赚翻了？哎，其实并没有。你看这个是伊朗天然气过去半个世纪的产量，这里边灰色的是国内的消耗，绿色的是净出口。你看啊，虽然它的产量在持续增加，但需求也在持续增长，就还是处于一个供不应求的状态。前2年都还要从俄罗斯进口天然气，而这个呢是原油的产量，虽然现在产量还不到伊朗革命之前，但这里头有一大半都是出口。所以说伊朗虽然它生产的能源是天然气，但是挣钱主要还是靠卖石油。而美国最主要的制裁方式就是瞄准你的化石能源，瞄准石油制裁你，我要把你财路给断。你看，伊朗2010年之前基本保持在大概每天250万桶原油的出口。从10年，美国、欧盟、联合国对伊朗加大制裁力度，原油出口瞬间腰斩。然后15年，伊朗核协议谈成了，哎，立马又起来了。后来美国恢复制裁又更惨，最低降到了每天只有50万桶。那你说伊朗面临石油、天然气全面禁运怎么办呢？他就偷偷的构建起了一个自己的幽灵舰队，叫 Ghost Fleet。这个 fleet 呢是由一帮老化的、已经退休的油轮组成，海外的空壳公司持有，挂着第3国的国旗，关闭定位装置，来秘密的运输伊朗的石油。这中间呢可能会经历多次的中转，一般就是在公海上这样船对船的石油转运，有的时候甚至为了躲避跟踪，还会改船名、重新粉刷船体等等，整得跟碟中谍似的，各种各样的方式来掩人耳目。实际上，这种幽灵舰队的模式也不是伊朗的专利，它已经形成了一个特别庞大的走私网络。你像是伊朗、委内瑞拉、俄罗斯这种被制裁的原油，哎，都这么玩。你想这些船这么多，其实在卫星上一看就知道哪个船是在进行这种船对船的转运，它不难发现。但大部分的国家、大部分的组织，说实在的也都睁一只眼闭一只眼，他们也没有精力去把这个事儿赶尽杀绝。这也是为什么你看伊朗在18年之后，在经历更加全面、更严厉的金融封锁、能源封锁之后，这个原油出口还在慢慢回升。咱们刚刚说石油只是对外销售，伊朗内部就更有意思了。就因为它的特殊体制，它这个神权共和演化出了2种非常特殊而又非常庞大的组织，像2只巨大的伊朗版的看不见的手，真正控制了伊朗超过1半的经济活动。这第1只手叫做邦亚兹宗教慈善基金会，这个邦亚兹在波斯语里就是基金会的意思，所以我们就把它简称叫做基金会。伊朗国内有大大小小100个左右基金会，你别看它听着叫基金会，好像没什么存在感，实际上伊朗政府有30%的预算支出都流向这些基金会，他们大概控制着伊朗20%的 GDP， 雇佣了伊朗10%的劳动力，这里几乎全都是神职人员。它的属性呢很特殊，你可以把它理解成一些公司或者国家控制的国企，一方面呢会开展一些慈善项目，但更主要的是涉及像农业、制造业、房地产、运输、旅游业、汽车制造业等等。但是它既不能算民企，也不能算国企，更不能算传统的基金会。他们首先很主要的一个特点就是不差钱儿，不用交税，拿政府的补贴。他们的主要目的就不是赚钱，而是要拿捏经济的命脉。79年伊朗革命之后，新的政权接管了这些基金会。其实他们本来真的是基金会的用途，就是为了扶持、救助一些弱势群体，包括帮助革命烈士和他们的家属。但慢慢的就发现，这些基金会的财务自由度特别的高，还没有赚钱的压力，就越发展越大，什么生意都开始做，形成了一个庞大的经济集团。
而你想，这些基金会怎么能发展到这么大，又没被限制住、制约住呢？这就说到了它第二个更重要的特点，他们是最高领袖直属领导，也就是说，他们背后是宗教力量，不受政府的控制。咱们刚才说它像一个国家控股的，其实不全对，应该是最高领袖掌控的公司，所以它不是国企，而是高企。你看，他又是最高领袖的人，名义上做的又是慈善的事儿，所以没人能查他们的账，也不用交税，没有官方痕迹，完全就是一个黑盒子。但同时，政府又得花国家的预算来支持这些基金会。他们真正能给到穷人的捐助其实非常有限，内部腐败也非常严重，还会输送钱财利益，让政府的官员开心，让精英阶层开心，来帮助维持最高领袖地位的稳定。他们甚至可以通过恶性竞争来遏制民营企业过度壮大。你想，他们又没有赚钱的压力，那我完全可以赔本打价格战，而且背后还有政府资源，那一般的民企怎么可能干得过？所以私企在伊朗背后要是没有个强大的靠山，是根本不可能做大的，包括外资也不敢投资伊朗的私营企业。一个很重要的担心就是，即使做大了，要么可能被政府收编了，要么就给基金会给干趴下了。比如最大的一个基金会叫做穆斯塔扎凡伊斯兰革命基金会，它是伊朗仅次于国家石油公司的第二大企业，有多达350多家子公司，20多万员工，业务范围也是非常广啊，什么都做。还有一个很著名的基金会叫 SITA， 全称叫做伊玛目霍梅尼命令执行局。你听这个名字里带霍梅尼，你一听就知道它肯定不简单，对吧？它可以说是这众多基金会里跟最高领袖绑定最紧的一个基金会，甚至可以算是他的半个私人钱包。而伊朗经济体制的另一只大手，甚至可以说是更大的手，就是伊斯兰革命卫队，简称 IRGC。这个可能有些人或多或少听说过哈，它是伊朗的一个武装力量，但是独立于伊朗的常规军队。伊朗的常规军大概有40万人，这个革命卫队据估算是大概12万人。可能传统的国防是正规军参与，而革命卫队参与的就更偏宗教向的行动，更多的是捍卫政权，跟国内外的敌对势力对抗。比如它里边有一个圣城军，虽然它据估算大概只有2万人，但不管是对外的直接冲突，还是和代理组织联络、支持代理人战争，都是这个圣城军主要在负责，所以它在欧美那边也是臭名昭著。反正这个革命卫队就被像美国、加拿大、沙特、巴林等等国家定义为恐怖组织。咱平时不怎么聊军队哈，可是为什么我要把这个革命卫队单拿出来说呢？因为它确实比较特殊，它更像是一个带着工程队的军队。它对经济的影响非常之大，甚至超过了国企，也超过了刚才我们说的第一只手基金会。据估算，控制了伊朗30%到50%的经济。革命卫队最早呢是79年伊朗革命的时候霍梅尼成立的。最开始呢，它就是一个偏意识形态的民兵组织，但之后开始逐渐壮大，不光是军事力量壮大，也开始涉足商业，进入了建筑业、农业、能源、通信等等的关键领域。很多政府的基建项目，只要这个革命卫队一介入，那就没什么招标流程的事儿了，直接拿下。还有一点跟咱们刚才说那个邦亚兹基金会很像，就是他们都是直接向最高领袖负责，甚至可以相互合作。这还没完哈，这个革命卫队还控制一个非常关键的东西，就是伊朗的边境、海关，台面上的、台面下的，它都控制。伊朗有大量的走私活动，比如石油、商品，甚至毒品的走私，这个革命卫队都包圆了。所以说，伊朗它庞大的地下交易、黑市交易、美元交易，最关键的关卡都是这个革命卫队掌控。而伊朗为什么会有这么大量的走私，这么大量的地下经济呢？一方面确实是有它复杂的权力体系，有腐败的问题，但还有很主要的一点，就是为了规避美国的制裁。美国明面上什么都制裁伊朗，所以伊朗很多贸易就只能通过黑市，通过一些暗箱操作，让这些货物可以神不知鬼不觉的运出去、运进来。你比如说咱们刚才说制裁之下伊朗的那个幽灵舰队，大多都是革命卫队去运作的。这也是为什么伊朗的革命卫队，尤其是这个圣城军，会成为伊朗非法金融网络的核心。你看哈，伊朗这两个经济命脉，这两只看不见的手都不受政府财政的控制，都直接隶属于最高领袖，有革命卫队和正规军制衡，有基金会跟国企、私企制衡，就是这种政教合一的体制，这种神权共和的体制，催生出来了什么东西都有两套，相互制衡。但实际上，大部分情况下，最高领袖这边实力明显是更强的。那伊朗这么大量的地下经济，受制裁加码，又物资短缺，腐败还严重，这几乎就不可避免的会放出来一只经济怪兽，是什么？没错，就是通货膨胀。伊朗的通胀这么多年就没下过10%，最近5年都超过了30%，是全球通货膨胀最高的国家之一。一般一个经济体如果持续有超过20%的通胀，那就基本上不用谈什么发展了。而同时，政府或者央行又把贷款利率限制在了23%以下。注意哈，这是贷款利率，存款利率就更低，也就是说实际利率是负的。你把钱存在银行，这个钱是在缩水的，这倒也不是完全不行，但就会极端的刺激经济，会进一步助长通货膨胀。这其实让银行的日子非常难过了，他们就只能通
通过一些灰色的业务，比如一些房地产相关的业务或者外汇相关的业务去赚钱，来弥补它在传统信贷业务上的损失。总之这一整套操作吧，就非常的拧巴。而同样拧巴的还有伊朗的外汇市场。如果你在比如谷歌或者一些主流的金融平台去搜伊朗里亚尔对美元的汇率，你就会看到它是1:42000，而且这个数字从2018年之后就没变过。朋友们，你是不是直观就感觉非常的不合理？我们刚才也说了，它通货膨胀那么高，这几年都保持在30%以上，你说它的汇率怎么可能就一直跟美元绑在一起不变呢？答案是它并没有。真正民间真实的自由市场汇率，美元对里亚尔不是1:42000，而是1:100万。政府其实也不想放任里亚尔崩盘，他还是希望尽量控制住通胀，所以他还尝试引入了一个多重汇率的制度，不同的商品贸易用不同的汇率。你比如说去年年底的时候，药品进口它的汇率是1美元对28.5万里亚尔，而食品汇率是46.8万，然后像家电、手机什么的就是63万。这种多重汇率制度可能想的挺好，但是对伊朗来说简直是不可能实现。你想它权力结构那么复杂，地下交易又多，央行对经济的控制力又弱，这里边有无数的空子可以钻。比如说有一些商人，他就用便宜的汇率去进口像茶叶、大米、轮胎，然后转头以自由市场汇率给卖出去，赚数百亿美元。甚至有人更简单粗暴，连贸易都没有，打通关系，直接用便宜的官方汇率买美元，转头黑市上把美元卖出去赚差价。这种类似的操作非常的猖獗。而且我觉得还有一点是什么哈？它这里边有一个汇率体系，名字起的不太吉利，叫做 NIMA。这个汇率叫尼玛是吧？反正这个多重汇率机制实施了没几年，就在24年给取消了。现在伊朗也没有办法，就慢慢放开汇率的市场化交易了，当然自然也就暴露出来它快速的通货膨胀。好，面临这么严重的通货膨胀、物资短缺、经济萎靡、情绪动荡，你说政府想要暂时稳住经济的秩序，稳住大家的不满情绪，一般会怎么做？来，给你4个选项哈 ：A. 减税 ，B. 补贴 ，C. 改革 ，D. 以上都不对，选哪个？答案就是 B. 补贴。你是不是以为选 D 呢？咱们这个反套路。伊朗从伊拉克战争之后就开始了大量的补贴政策，对生活的必需品和一些政府比较方便提供的物品进行补贴，来尽量去缓解民众的不满情绪。什么招都试过了，体量也是越来越大，而基本上大部分的补贴都指向了一样东西，就是能源。根据 IMF 估计，2022年仅能源一项补贴就达到了1000亿美元，已经成为伊朗政府一个巨大的开销。很多人对1000亿美元可能没什么概念哈，你要知道，伊朗的 GDP 2022年的时候还不到4000亿美元，也就是说，他花了全国全年 GDP 的27%给大家能源补贴。这要放中国，就相当于政府每人每年给你发26000块钱人民币；要放美国，就相当于每人每年补23000美元。你看是吧？这个能源大国就是不一样啊。其实不光是伊朗，像沙特、俄罗斯也都补。都超过了 GDP 的25%，但是伊朗是最多的。那你说伊朗它为什么会选择这么大力度的能源补贴呢？其实政府要想刺激经济发展，它有很多种方式，比如说你可以刺激大家消费、刺激投资、刺激科技产业等等。但这些刺激吧都有个问题，就是它容易刺激出来通货膨胀。伊朗通胀本来就那么高了，它完全经不起再刺激了。但补贴效果就不一样了，我通过补贴可以让能源更便宜，一方面刺激了经济，一方面呢，能源价格又连接着万物，它就可以降低物价。多好！这就是为什么很多能源国家，尤其是那种高通胀、经济又停滞的能源国家，通常都会选择非常大力的能源补贴。你看伊朗、委内瑞拉，这就是2个非常典型的例子。伊朗长期以来都是全世界汽油价格最便宜的国家之一，补贴肯定没问题，但它有必要补贴这么多、这么狠吗？毕竟伊朗政府它也不富裕。说实在的，这么极端的经济补贴都不用经济学家，大部分人都知道它对经济的副作用：扭曲供需，中间有寻租、腐败，给政府增加财政负担等等。你就比如说伊朗，它的汽油价格可能是边上一圈国家的才1/5，这走私的利润是非常高的，也确实有非常大量类似的现象。这种补贴对政府来说也是一个巨大的负担，所以很明显，政府它不是不想削减，而是它削减不下去。伊朗政府还真的是鼓起勇气尝试过很多次，比如最近一次是在2019年11月份突然宣布削减汽油补贴，全国的油价立刻跳升大概50%，结果很快时间内就引发了全国100多个地区的抗议，演变成了1979年以来伊朗最大规模的反政府运动。有一些示威者烧了政府的大楼，烧了加油站，来表达对贫困、对腐败的不满。被逼急了的伊朗政府实施了维持1周的全国断网。注意哈，不是说断外网，是整个断网，就是说你在哪个平台都看不了小林说了，这谁受得了？这可以说是对伊朗人民最沉重的压制了。最终，政府在1周之内很快镇压住了骚乱，造成了至少1000人死亡，至少7000人被捕。其实吧，这次骚乱削减补贴只能说是个导火索，但不管是因为什么啊，这种民众不满情绪比较满的时候，政府就很难再削减补贴了。
其实伊朗虽然在制裁的重压之下，这个经济发展的比较畸形，但还是发展出来了一些不错的产业。其中最亮眼的一个产业之一，你可能都想象不到，就是汽车。它占了伊朗10%的 GDP， 仅次于石油天然气，是伊朗的第2大产业。2024年，伊朗生产了超过136万辆汽车。这个可能经常听美国、中国、日本产量数字的朋友没什么感觉，但在中东已经属于绝对的汽车霸主了。从数量上来看，伊朗是全球第12大汽车生产国，比什么英国、意大利、俄罗斯产的都多。它最主要的2家车企，一个是库州，一个是塞帕，你没听说过吧？确实，它主要呢都是自产自销，也很少出口，所以量大，质量怎么样也不好说。但不管怎么说呢，汽车是它非常支柱的产业之一。除此之外，伊朗还有一个非常有特色的产业，它是全球最主要的鱼子酱生产国之一。那些全球最顶级的熏鱼子酱有很大量都是产自伊朗。这还没完呢哈，它还是全球最大的藏红花生产国，还有什么像开心果啊、地毯、干果等等这种附加值比较高的农作物、手工制品的主要出口国。好，我们来快速总结一下伊朗的经济。伊朗约9200万人口，预计2025年 GDP 为3400亿美元，是全球第44大经济体，人均 GDP 3900美元，全球排名128。伊朗建立起来了独特的神权共和体制，最高领袖掌握实权，控制着包括宗教基金会、革命卫队等机构。伊朗非常依赖能源，是石油出口大国，在美国的高压制裁下，通货膨胀超过30%，严重依赖能源补贴，地下经济猖獗，形成了这么一套畸形但又顽强的经济。最近几年，伊朗这个能源大国竟然也面临着几十年来最严重的能源危机。伊朗很多地区实行轮流拉闸限电，最高峰大约有1半的工厂停产，政府把很多购物中心、政府大楼、学校都给关了。2025年6月13日到25日，伊朗跟以色列展开了短暂但是激烈的正面冲突，被称为12日战争。美国动用 B-2轰炸机和战斧导弹袭击了伊朗3处核设施，伊朗和美国的对立关系进一步升级。伊朗总统在7月2号下令暂停与国际原子能机构的合作。能源危机和战争正在把伊朗拖向衰退的深渊，它正在经历现代史上持续时间最长、最严重的经济危机。从外部环境来看，经济制裁收紧，国际关系紧张；内部呢，通货膨胀居高不下，能源危机持续，腐败猖獗。这些个问题你听着可能觉得都不致命，但对一国经济来说，它就相当于是慢性的毒药。根据 IMF 的估算，伊朗人均 GDP 2025年不到4000美元，还不到14年前的1半，是沙特的1/8。就目前的情况来看，伊朗的经济发展看不到明确的出路，内部的经济结构、政治结构非常混乱。它是会一步一步从泥潭中爬出来呢，还是一点一点坠入深渊呢？只有时间能给我们答案。最后，再次感谢木木对本期视频的支持。感兴趣福利的朋友可以通过置顶评论了解更多。